你见过百年前的老北京吗？这是1932年5月从飞机上拍摄的老北京鸟瞰图，原片是低分辨率的黑白色胶片，我用人工智能技术修复成了高分辨率的彩色画面。我们一起来找找看还能认出哪些景物。北京最著名的要属于始建于明朝的紫禁城，明朝初期有殿宇1630余座，清朝乾隆时期有殿宇1800余座，现存殿宇约2631座。1932年日本侵华战争还未全面爆发，因此还能见到一些在抗日战争前损毁的古建筑。但是北京其实之前也遭受过了多次的战火洗礼，从明朝开始又重新定都在北京。紫禁城最早在那个时候修建，在公元1644年李自成领导农民起义攻占了北京，这一事件导致明朝修建的北京城遭到了大规模的破坏。清朝建立后又重新修复了北京城，1850年爆发的太平天国运动也对北京产生了一定的影响。不过对北京破坏最大的要属接下来的两次战争，1856年至1860年之间爆发了第二次鸦片战争，英法联军从天津登陆攻打北京。1860年10月5日英法联军接近北京北郊，英法联军开始抢劫圆明园中的清漪园和敬明园，抢得部分赃物公开拍卖，其余大部分归于私有。13日英法联军从安定门攻入北京，英法联军再次公开抢劫，徒手搬走所有能搬走的物品，无法搬走的如瓷器和铜器就地打碎，据保守估计被毁物总值300万镑。之后又纵火焚烧圆明园，大火烧了3天3夜，300多名太监和宫女葬身火海。总之英法联军在北京城郊抢掠烧杀近50天。看看现在大英博物馆的文物有多少不是抢来的。1900年八国联军侵华期间攻占了北京城，慈禧太后和皇帝逃到了陕西，八国联军在北京烧杀抢掠无恶不作。当年英法联军虽然烧毁了圆明园，但总算没有对北京城进行洗劫，而这次八国联军直接将北京城抢了个底朝天。入城之后，各国军队被允许公开抢劫3日，大量的文史资料典籍和文化遗产遭到破坏，其中仅松柱4处，丢失镀金铜佛3000余尊，锦绣制品1400件，铜器4300件，就连紫禁城太和殿前存水的铜缸上面的镀金也被侵略军刺刀刮去，至今刮痕斑斑，这也是联军劫掠北京的铁证。并且在抢劫过程中，联军还杀害了许多无辜平民，被抢财物和具体死亡人数至今没有一个详细的统计。
就是万里长城北京段，自北京城东北绕至西北，绵延629公里，大多构筑于崇山峻岭、悬崖陡壁上。北京长城整个走势呈比较连续完整的半环形，全线共有城台800余座，关口71个，营盘8座，被称为世界七大奇迹之一。抗战期间，日军共损毁长城45公里，敌楼197座，瓮城2座。此时拍摄的长城还未被损坏。Thank you.